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来一看，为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左边第一位，新北市议员卓冠廷。吴哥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康仁俊，大家好。国际政治专家王志胜，大家好。右边为你邀请到台北市议员李明贤，大家好。台湾市议员备少将于北辰将军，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邵浩之，大家好。所有的观众朋友到现在心应该跟我还是一样的。那在上礼拜五的时候，张文一个孤狼式的恐攻，丧心病狂的程度让大家骇然。而这所有的一切的事情，当然除了他自己不算以外，那也造成了3个无辜的国人同胞因此而罹难。那当然，在这一开始要向所有不幸罹难的同胞致上最深的一个哀悼。那也希望家人能够节哀，尤其对那过程当中，渔家场那因为英勇的阻挡，不幸的罹难。那当然，立法院通过临时的提案，那要入祀忠烈祠。如果你看完张文所有的一些行凶计划的话，如果不是渔家场挡下的那一刻，后面你到现在都不敢想象会造成什么一些结果，到底是什么样一个缜密的一个想法，到最后会造成这样一些情形？5度的变装，中间包括烟雾弹，包括汽油弹，到底为什么会丧心病狂至此？当然一开始还是要让观众朋友看一下，这一刻我相信大家都不想要回头去看，但它就是发生了。而对于所有的台湾社会来讲的话，在未来要怎么样避免这样一些事情？一开始让观众朋友看一下相关的报道，来。监视器画面中，黑衣男子手上烟雾弹烧着红色火光，随后就开始四处扔掷，一个两个边丢边向前走，弹药白烟狂喷，整个北车一片烟雾弥漫。19号晚间5点左右，犯嫌张文在北车发动恐攻，沿路大量丢掷汽油弹、烟雾弹，余姓男子第一时间发现，试图阻挡，却被一刀刺伤，北车随即拉起警戒。然而为时已晚，不久后中山捷运站旁也发生类似状况。地上烟雾弥漫，人群中张文持刀挥舞，见人就砍，一路冲进诚品南西店，民众放声尖叫，四处逃窜，宛如地狱场景。张文跑进诚品后，就一路砍到顶楼，最后在警方包围下坠楼身亡。恐怖攻击，北市人心惶惶。来，任俊，你如果看的话，因为好，那对张文来讲，大家都看得到，在这个过程当中，包括他纵火了几个地方，纵火的这几个地方以外，然后他有计划性的就直接包括到北车，包括到诚品南新店，然后进行他所有相关的一些计划。我想，如果不是渔家场挡下来，如果照他的计划真的一路往下走的话，你真的不知道到今天大家大概还会冷汗直流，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过去台北或者是台湾确实发生过几次在大众捷运系统里面这种所谓的社会案件。但我想记忆所及，应该没有像这一次这样子第一个就是说，警方从后面的这个基证回去回溯，说他大概策划了1年多左右的时间。那第二个就是说，没有在街头制造这么大规模的恐慌，包含到他的移动的距离这么的长。对。甚至过往如果看到相关的这个犯罪的过程当中一般如果你是有计划性的，基本上会远离自己的住所。就我可能会在别的地方住，然后我选定一个地方犯案，然后制造断点。但是看起来他从这个下午开始烧自己的住宅处，表示是我这个地方我已经不要了，是我不怕曝光。后面你看到包含到这个住宅区里面去这个对车辆纵火，然后接下来到这个北车的 M7、M8释放这个烟雾弹，然后呢甚至丢这个汽油弹，一直到最后在所谓的捷运的这个中山南京的这个南西站的这个地方，他的手段其实每一步跟每一步越来越狠。好，那也没有过一个社会案子，就是说，如果他的规划这么的缜密，按照警方现在看起来，就是说他有很多很多的藏身地，因为他除了第一个烧毁自己的藏身地之外，就连最后在这个所谓的中山南京的这个地方，他也就租了一个地方。其实你知道那个路那个附近，因为中山站那里大家蛮常去的啦他不是有一个画面是站在那个中山站的那个马路的路口，然后丢这个所谓的烟雾弹吗？你知道那个他租的地方就在旁边，就他下了楼，因为旁边是一个卖饮料的嘛他下了楼直接就在这个地方，所以他横过马路，那旁边有一条小巷子，过去之后就直接是那个成品的那个店了，就在旁边而已就说你也没有看过，就是说用这么多的这个计划，然后带这么多的烟雾弹。我想这是台湾社会史上大概最多烟雾弹出现在台北街头一任。但是我认为大家更好奇的还有一点，到今天为止没有解释清楚的是，
在最后，当警方把他在这个所谓的这个成品南西这个地方围住之后，那最后的那个时间到底发生什么事？没有人知道，到今天为止没有人知道。包含到今天，警方台北市警局大动作的在早上开了记者会哦，把这整个的犯案过程哦，这个老实讲，这叫回溯哦，这叫回溯哦。就说他从那个礼拜五的下午3点40分开始哦，到民宅纵火、烧机车、烧汽车，这边其实都是造成所谓的财产损失。然后中间他还换了这个机车哦，说有后来以车追人，说往追到桃园去。我在想是因为他骑的是自己的机车，因为后来讲说他的那个车，他的原籍是在桃园。哦，这个不清楚，但是因为北市警方有讲说他们还因此追到了桃园去，但看起来他其实中间不是到桃园去了，他换了 U-Bike。那 U-Bike 也不是不能追，因为我们现在 U-Bike 通通都要 BB 卡。那你如果有登录或者是怎样 BB 卡没有？可是，在第一时间，我相信我不要苛责警方，可能没有人知道他用什么方式哦。但我觉得现在社会会特别关注，包含到今天台北市警察局为什么要特别出来开记者会？其实你看到连中山一的那个派出所，他也出来开记者会。我可以理解警方承受的压力非常大，但这一段不就是现在需要大家厘清的吗？也就是今天看到他在那个1、2、3，包含4、5到6、7的过程当中，如果我们有一个点是可以更早把它给拦截下来，会不会不要有最后的悲剧？我就讲，你今天。我相信大家一定想知道那一天在5楼到底发生什么事，警察身上应该都带有密录器。那到底为了什么？如果按照他所有的那个计划说这么的缜密，他要怎么杀人，怎么做，但唯独没有一个最后的 final， 但是却呈现戏剧性的一个情况，因为最后大家发现他在5楼，然后之后就看到人把他推出来。那我相信警方会进行调查，但我认为这一块对社会来讲，社会需要知道，因为这牵扯到那到底动机是什么，这些东西就必须好。那我们回来看哦，事实上现在看起来真的有争议点的是在4、5到6、7的这个过程哦，4、5到6、7的这个过程哦。因为他在这个所谓的这个下午的4点59分，就将近5点钟的时候，从 M8 的出口进入，看得出来，就是说从监视器画面看得出来，他其实有穿了雨衣，戴了帽子，而且很刻意避开。这就是说他啊，这中间他已经有过这个勘察地形啊。可是当他在这个所谓的5点23分的时候开始抛掷烟雾弹，就你现在画面上面所看到，事实上你刚刚提到的那位余姓的民众，也就是在这个地方跟张文哦产生这个所谓的冲突哦，因为你现在画面上面所看到那个箱子里面其实放满的是汽油弹。那这个汽油弹，你在这个过程当中，事实上哦，它其实有原先在那个画面的下方，它先用那个小喷枪先点燃了一个东西，现在看起来应该是个汽油弹，只是因为它所在抛掷这些所谓的冠状物的时候，它的手法跟过去大家看到不太相同，因为以前我们这个像如果你去看到那种爆鸣啊或者什么，通常点火点完了之后就是这样丢，因为你这样丢有一个。最明显的效果是，当我这样丢，瓶身碰击到地面，那个破裂之后，整个火会散。但是这个张文他从头到尾，不管是拿烟雾弹或汽油弹，他所有抛掷的方式都是点燃之后从下往前抛。这个的差别是什么？它保持了瓶身的完整，也因为这样，它抛掷的汽油弹并没有因为瓶身的破裂而导致汽油燃烧，造成大面积的伤亡。可是呢，现在讲说，因为它那个箱子里面，就你现在那个画面上面所看到，它的箱子现在看起来是烧毁的。警方从这个所有的现场的还原回来，是说当时的这个余姓的男子哦，发现到他有这样的举动的时候，事实上是上去是要跟他有一些的这个争执，是不是在拉扯的过程当中？因为他那个时候还把一些的烟雾弹放在这个箱子里面，是不是有拉到引起这个不知道？但是最后看起来是这个装满了汽油弹的这个箱子，并没有再被他拿来当做武器。警方证实了这一点，警方证实了这一点哦。所以其实，在那个当下，大家就是说，在这个所谓的捷运站的 M7、M8的这个出口，事实上它已经有第一次的事件发生。好，那问题就来，当时大家非常好奇说，为什么他要抛掷烟雾弹？从其他的监视器画面看出来，他在抛掷烟雾弹，而且他抛的风气都不是这样丢，他不是丢，他其实有方向性，他把自己困在中间。后来发现到这个，等他烟雾起来完了之后哦，他做了一件事情叫换装。叫换装。问题就来了，
其实现在大家会比较质疑的是，从这个所谓的45的 M7、M8一直走到中山站的这一段，因为当时大家非常好奇，它到底人移动到哪里去了？第一个，它有没有达成了这个转移焦点？有，因为当警方接获到报案的时候，警方说他们大规模警力其实赶到 M7、M8的出口，但是在那个当下，这个所谓的他已经走到了哪里？走到了这个所谓的中山站去。好，那问题来了哦。因为他是走这个所谓的地下通道，现在外界质疑所谓的监视器，也就是今天在捷运站的这个所谓的张文所走的这个监视器，那个经过的过程当中，你今天公布的这段回溯啊，也就是我回溯3天前，我从影像里面找出他所有的路径，这当然很重要。可是现在大家更质疑的是，台北市的捷运站事实上有一个东西叫行控中心。行控中心当场其实有很多 monitor 的画面，到底你的 monitor 画面在当下你有没有找到？今天最新的讲法是说，有一组的磁碟坏掉。你知道这个一组就很有趣，到底是一只还是几只？现在告诉你说，那一组大概管7到8只的监视器。他的说法说什么？警局的现在说法是，那一组是坏了。为什么坏掉？他说主机受潮。我觉得大家会好奇到什么时候坏的。你哪一天不坏？问题不在今天回溯。我认为今天大家在讨论的重点是，如果当下在发生的过程当中，大家可以透过监视器看到这个人移动的路径。如果他今天到了中山站的这个地方之前，有一个机会把他给拦下来，会不会减少更大的伤亡？如果他今天到了中山站的这个地方之前，有一个机会把他给拦下来，会不会减少更大的伤亡？我知道有人可能会认为说你们这个叫事后诸葛，但我就讲这个是现在大家质疑的。你哪一天不好坏，你刚好这一天坏掉，而且他承认，他说什么？现在警局说这一段7、8支的监视器刚好就是在他行进的路线上面。再来就是呢，他们说监视器没有坏，所以当下在画面上看得到。只是没有办法储存，只是没有办法储存。今天所看到的这些画面都是从其他的主机拉过来的，因为有备援。我还是强调这件事情，这个悲剧我们可能没有办法阻止，但是包含到这2天大家有在说，那警力在通报无线电的通报系统上面是不是有沉默？是不是有不清楚状况？因为大家看到那个画面是7个警察，我也不认为，我认为那警察应该进去冲啊。前方状况未明，你叫他几个人拿着警棍，然后直接要往前冲，结果现在说在当下的资讯并不清楚。我看到那个派出所的所长出来难过，我们也难过啊。他的说法是很多人这个因为休假，然后有干嘛的，一听到状况赶快就出动了。我们不是要警察送命，你现在看到这几个，所以我就讲这些人身上一定有带密录器。因为这是最后的一个关键点的是，当他做了这么多缜密的行动完了之后，到底为什么他就突然坠楼了？我认为这件事情对社会，因为它牵扯到动机。我认为警方今天很辛苦哦，我没有要责怪警方，但是包含监视器的这一块，你北捷也要说清楚啊。你不是在讲说轻轻松松带一句我们有备援系统，我就讲啊，你3天后去回溯3天前的路径，对一般民众来讲更在乎的是在当天你有没有办法透过监视器的画面阻止更大的悲剧的发生。我认为这个东西不苛求吧。这个不是出来讲说谁会希望警察就是拿着肉身去跟人家搏命。如果我是当场的长官，我会跟警察讲你不要进去，因为你前面如果你已经知道他已经丢汽油弹了，他看到人就捅。那我的警察你现在看看他也没有防弹背心，然后可能就拿个小小的甩棍，然后大家就想要冲进去，你不觉得长官叫他下去就叫他卖命吗？但是这里面对社会来讲，整个事件必须要有一个清楚的脉络。包含北市警方今天那么大动作开记者会，我肯定警察的辛劳。但是这个案子到目前为止还有太多的点是对于外界来说还没有厘清的。OK， 将军，其实这整个过程当中，说实话，你说警方在70几分钟里面辨识出来这个是人，然后的，因为镜头上面看得到，当他走到那个楼上往那个外面走以后，过没多久，那7个警力就到了。是。那确实是很危险的一块。刚讲的是，你真的不知道那个人在里面会怎么样。那大家也要关心我们的警察的人身安全，当然他要保护我们的安全。可是你现在面对到的是一个，他不像当时好了，大家讲以前发生过政捷，或者在台铁车上也发生过。
那种冲突，尤其像郑捷那些事，反正他就是丧心病狂，他看到人往前走这样。这个人不是，张文你可以想到5度变装，中间在哪个点要再摆上一些汽油弹这些。他要走到哪里去？而且他挑的都是人多的地方，中间甚或用烟雾弹的方式，方便他变装设断点，所有这一切。所以现在对警方来讲，就等于说好，我们这样讲好了，你碰到这边有人纵火，你接到线报，你就要到这里去处理，接下来到下一个地方再去烧一个，你另外一边要去处理。这时候他的重点显然不在这，这是声东击西吧？对。他把人弄到这，然后他从这个地方开始要去遂行他所有的犯罪的东西，这对警方来讲确实很辛苦。我要去找到那些人，然后现场发生状况，警力也要去。刚任俊讲的是，这个人到底为什么？因为他做了这些以后，他要做弹点，要换装，显然他应该认为他最后的计划他是可以跑掉，只是不知道为什么最后发生了那一段，所以有很多一些揣测，什么纸箱啊，什么揣测都有。好。不揣测那一段，可是这整个过程，我刚刚一开始讲，如果不是瑜伽场挡住了那一刻，现在你真的不知道这件事情的结果到底有多惨。大家有没有想过他为什么要丢烟雾弹？为什么变装？他的目的是一样的，就是让监视器拍不到他的脸。因为烟雾器一起来嘛，然后你再多的监视器就会被遮罩。当然，我们战车要跑的时候不是释放烟幕吗？我们要攻击发起之前，烟幕弹是做什么的？攻击发起前丢烟幕弹，让敌人看到前面一片烟雾 ，OK， 然后我才可以从烟幕里面出来攻击。所以这位张文的目的一模一样，他就是要透过烟幕，让你北捷的这么多个监视器，通通看不到。你就算有，你也拍不到，你也看不到。就算你看到我，你也不知道我是谁。然后再加上他变装，他其实丢烟幕弹跟变装的目的都是要跑掉。然后他的真正的目的其实是汽油弹了。那汽油弹，很多人说这个张文很专业，一点都不专业。他用的汽油弹制造其实是失败的，是失败的，没有人用那么厚的瓶子啊。因为我大概看了一下，新闻的那个照片，好像是弹珠汽水的瓶子，那个瓶子是最难摔破的。汽油弹如果摔不破，那就不叫汽油弹，那就是一个装的汽油的瓶子。所以我觉得他不专业，还好他不专业。所以我说他的这些。绝对不是军中教的，应该是网络上面学的。网络上面学的，所以我说他不专业。所以那第一时间他放了一大箱子，那个塑胶箱子里面用轮子拖的都是汽油瓶。那个都是弹珠汽水瓶。大家知道，你如果有看过弹珠汽水的你压下去之后，它那个口是开的，味道会很重。所以它应该是出来之前才装的，而且经过的时候，那个汽油味会很重。那他在点火的第一时间，其实我觉得他自己也有一点担心，因为他把那个布塞进去的时候，他的那一整箱就在他旁边，他用那个防风吹的打火机在点，然后后面当这位余姓的这位热心的民众扑上去的时候，我觉得他本来是要点火的，那因为他要拿刀子去阻止这个人，所以他点火那个布就掉到那一箱里面去了，那一箱就都着了。那当你这么多个汽油瓶子都着的时候，尤其我讲弹珠汽水的瓶子，它的容量很小，它不像一般的那种真的用来做汽油弹的瓶子，是很薄，就叫点滴那种瓶子，很薄，它很厚，装的又很少，所以当整个燃烧起来的时候，你看那个整个旁边的那个塑胶箱都烧燃，都融掉了，就是整坨烧起来，他也慌了，所以他行凶以后，他就遮罩口鼻就跑。这时候他的烟雾弹就产生作用了，就是你辨别不出来他是谁。那当他往东跑，那你就往东的监视器一只去抓，然后就开始出口的地方警察去围捕嘛，通常是这个样子。那可是呢，你要如果他跑了，你没有围捕到，他跑出口了，这时候为什么监视器有一个好处，它可以回溯，在烟幕还没有产生之前回溯它长什么样子。如果你找到它长什么样，这就好抓了嘛。因为现在台北市到处都是监视器嘛。他从哪里跑，从哪个出口出去的，你就回溯。当他回到他的租的这个饭店，休息了快1小时，不是休息啦，整补啊，整补，他在整补，他就是他的那个烟雾弹丢完了，汽油弹突贼了嘛，他重新在那个饭店里面那个旅馆里面做整补，做补给，装满这个烟雾弹，装满汽油弹，
拖得出去的，准备再干一次。所以将军等于是他开始在计划的时候，他就已经设想好，他第一批如果要用这些什么什么，然后接下来第二批的时候就到那个旅馆的的房间里面去整补这一块。是他不是去休息哦，他去整补。那大家说是不是因为他第一花失败才会去整补？失败成功都要整补，因为他好几个计划他都要执行，然后他还去换防弹背心，他2件防弹背心呢。换了防弹背心，然后换刀子，然后换这个烟雾弹，然后再装满这个汽油弹。这么久的时间，1个小时我们在任何的时间，不管是军事行动还是所有的突击行动，秘密最重要嘛。这个张文一个人居然可以在台北市这么多监视器、这么多警消的眼皮子底下进到旅馆，还没有人知道是他。那因为旅馆的监视器也被调出来了嘛，那个管理员坐在那边，他前面后进出2次，好多人跟他擦肩而过，没有人知道是他，没有一个人知道是他，你不觉得这不可思议吗？这是不可思议的事。但是因为他刻意，因为周先讲他中间有5度变装，对，在每个地方，因为一般人当你变个装，而且他前面会有用那个包括防毒面具啦，所有那些一拿掉以后，当下如果一般人要马上辨识出来这个人。会不会有点困难？所以有回溯功能。为什么监视器有回溯功能很重要？就是他在戴面具，他不可能戴着面具下地下道。他是下去才戴，然后才丢烟幕弹，然后烟幕起来之后，你当然看不到他在变装在跑。那你可以回溯啊，回溯他丢烟幕弹之前啊，回溯他戴面具之前。所以我为什么说及时回溯这么重要？你可以马上辨别这个人长什么样子。然后沿路调监视器，1个小时调不到吗？1个小时哦。他徒步，不管他骑 U-bike 还是徒步，他就回去了嘛，他就回到了他的这个租的这个旅馆的地方。那旅馆也有监视器啊。那如果你知道他长什么，一比对不就比对出来了？那还有人说，还跑到杨梅，哎呀，拜托，不用跑到杨梅了，一个电话问杨梅分局嘛。那他都没通气，都不在家了，杨梅分局去看一下，他没有回家，不用跑到杨梅，他人就在台北市，所以你只要能够辨别出他的长相，所以我才说，我今天看到捷运说没有，我们其实镜头都没坏，只是那个主机坏了，所以没有办法及时回溯，这就是关键啊！不能及时回溯就是关键，你没有办法在第一时间回溯找出他的长相，你就没有办法依据他的长相逐个监视器去追，追下一个，再下一个，再下一个，哦，原来到旅馆，他如果进到旅馆里面，警察一票把他围住。后面的事都不会发生，只有第一件事啊，可能只有这位余姓的余先生可能就出事了，后面的这些人都不会有事。只有第一件事啊，可能只有这位余姓的余先生可能就出事了，后面的这些人都不会有事。所以我才说。不是没有检讨空间，检讨空间很大。最后我再讲关键时间，监视器除了我刚刚讲的回溯功能以外，还有一个时间警报功能。我一看到这边起烟了，这边有问题了，而且看起来不是失火的烟，是烟幕器的烟。那么第一时间最近的警察单位，我们以前军中有1分钟待命班，警察也有啊。警察叫快打部队，第一时间你就要下去。那这个机制有没有人启动？因为为什么要有这个所谓的移控中心或者是综合指挥中心？就是我要在这个青黄不接的勤务交界口这边要这个单位，这个单位直接命令你，他说没有，那不是我的范围，你就给我去。这就是移控中心的重要。你只要这个机制正常，阻止到了他，或者在这1个小时之内把他给阻止下来了，后面的事都没有发生，所以我才说这不是说事后诸葛亮，这是应该要有的作为而没作为。不过刚才讲应该要有的作为。观点是现在，当然我知道，包括各市议会那也会很重视这样一些事情。现在大家就从前面这些刚来宾所讲这些，包括监视器，包括刚刚讲主机有没有故障的问题，媒体上也有在讨论，包括捷警队之间，因为一般来讲，包括警方界，你可以知道他们之间互相的联系，只要那个地方有什么状况，所有人都会接得到，包括要调动哪些。这些在这次回头去看的时候，其实中间有蛮大的一个空间是可以检讨的。武哥，我要先讲哦，就是遇到这种事情，无论中央或地方政府该做的事情，第一时间要安民心啊。那我们如何避免这样的事情发生，我都可以检讨。但说实话，遇到张文这个心思缜密，而且规划已久，至少1年半以上的规划时间。其实想办法让伤亡最低，第一线的警察还是要给他们肯定。当然，我要先讲哦，为什么说心思很缜密？
以结果论来讲，对警察而言，这一次这种案子是最难办的。时间发生的非常短。从他犯案，我就算下午的那个纵火不算，那4起纵火，前面的3起是下午，到他自己住户的第4起，后面从5点23分一路到他后来坠楼身亡，其实时间非常的短。对。那这段时间为什么我讲第一个对警察来讲难度非常高？我以前跑过社会新闻，这个案子横跨3个警察队。第一个中山分局，第二个中正1分局，第3个在捷运站那边是捷运警察局。那这件事情当然第一个现在大家会质疑的点是说，那捷运的监视器到底是什么时候发生状况的？我觉得就2个了。我觉得这个未来等调查清楚。一个就是现在媒体所报道的，说是案发的前一天发生磁碟有状况，我觉得这就要好好调查，包含检方、包含警方，就是时间太诡异。那如果是说1周前、1个月前，那我觉得那就是你的维护啊、养护应该要检讨嘛。我觉得这2个完全不同哦。我觉得等真相查清楚，因为如果是前一天，对。那就更吊诡了，对，更吊诡，对不对？前一天就更吊诡。如果是一周1个礼拜，对，那就表示平常的维修肯定有状况嘛。你怎么可能让他拖了这么久还有状况？对，第二个，这个张文不是单纯的疯子嘛？他心思缜密到1年半以来，他所有 LINE 的对话只有房东跟另外一个人2个人，对，没有任何跟其他人。谁相信25岁到27岁之间的人，这个年纪的人？他会完全没有任何其他的朋友，而且他还当过兵，对，他还当过兵，他也工作过，也没有工作过，也都有，对，是，所以很难想象嘛。然后他住的地点又离中正1分局走路1分钟，就是他对他附近是了若指掌，所以这是预谋已久了哦。我第二点我要讲的是说，现在有人在检讨了哦，说，怎么事情发生的时候，好像没有整个在周遭的辖区的警力。大声呼无线电，然后有这样的质疑，我必须客观讲这个事情，因为警方后来有出来跟大家讲说，这个是因为他们判断担心有其他站点也遭受到攻击，所以就没有派其他警力前往台北车站，这我尊重。我相信在未来在调查的时候，到底是我觉得这2种不一样哦，一个是有回报。长官下指示，说这个我们不要分散，对，然后我们现在每个地方还是要怕被别人调虎离山，因为如果事后来看，他确实在下午3点40到3点54，从林森北路159巷、林森北路119巷、长安东路75号是不同地点纵火，后来到了这个捷运站台北车站的 M8 进 M7 在里面，就是 M8 的路口公园路那边下去，然后到 M7 就是我们平常走那个饭店下去的那个地点，今天大家都非常熟悉。那也是人潮最多的地方。那犯完案之后，在很快的5分钟之内，又跑到了中过这个中山的连通道，到了成品的南西店。所以我觉得这个未来也会水落石出。我觉得现在也不用急着就责。但我今天要跟大家谈的是快打部队。很多人在谈快打部队，就是为什么这次没有及时启动？我觉得这叫制度性检讨。其实包含赖总统。就也有讲到说快打部队啊，未来我们要朝就是比较往反恐的方向做，这是有历史渊源的。我觉得印象很深，我在当社会线记者跑警政线的时候，当时是台湾快打部队最雷厉风险时刻，大概是2011年到2012年那个阶段。为什么？我稍微讲一下，大概有。台湾到目前为止经历有3个演进。第一个时期大概是在2005年前后，就当时阿扁在当总统，当时就是台湾的治安从90年代末期到2000年初期，很多的一开始的那个掳人勒索啊什么，所以一开始不是所谓快打 ，OK， 一开始是所谓的特种警察队，有点你就把它当成是特警啊。那要面对当时一开始设计要面对的其实是掳人勒索。可是后来发生什么情况？就在我当记者那个时候，我经历过一次亲眼看到的状况是，我到了现场。因为我们以前都有听无线电，以前管制没有现在那么严。现场呼有高中生拿西瓜刀砍人，互砍，就是高中生嘛。互砍完之后，我跟我那时候在自由，我在跟苹果日报的记者同仁冲到现场，我们看到有这个人被砍到肠子露出来，结果现场警察还没到，你们都到了，我们都到了，我们吓傻了，我们赶快跑，我们赶快往外面跑。所以当时在2011、2012，当时一开始是侯友宜在当新北市副市长的时候，他以他警政署长的经验，他提了这个建议，新北可不可以先建立？然后后来中央警政署认为这有道理。当时一开始的做法是要优势警力压制，因为以前最常发生的情形是这样：你在 pub、在 KTV、在学校门口一堆，你警察到了说现场2支警察、4支警察，然后对方是10几个，反而压制你警力。所以那个时候快打部队的初衷是。优势警力压制，那我到的时候，我人有几十个，
瞬间到现场就没问题。可是这一次我要讲啊，这个当然有人在讲说啊，我们第一时间啊，可不可以呼快打部队啊？但就今天这个状况，当然我觉得大家会质疑点是说，在那个尤其是在南西那个就是百货公司那边的时候，怎么在那边丢那个汽油弹啊，然后那个烟雾弹啊，然后拿刀往进去砍的时候，旁边还没有警察。我要讲是说，今天这种状况，依现有的快打部队哦，就算呼一堆人到现场，假如他手上是有更恐怖的重武装的工具，或假设是恐怖攻击，因为当然今天到今天都还在厘清说这到底是恐怖攻击嘛。也许没办法完全的100%因应，可是所以我认为，我个人建议，我觉得要处理的事情是，还是那句话，见警率。很多人认为见警率只是作秀，我认为不是。我也回应于将军刚才讲，就是说我们现在都办案，他们不是像我们看电影啊，我们看电影是这样指挥作战，就是说，比方说今天这个毒枭我要把它抄掉。然后我就会有全部的中控中心，然后指挥，然后现场全部的有卫星啊各方面去做监控。可是这种状况发生的时候，一定是乱的。那见警率有什么好处？在各地都看得到警察，有一个最大好处是，警察可以用目测知道他往哪里逃跑，而在下一个据点，我们的警力可以随时跟上去。那现在我也不会演讲。过去在捷运警察局成立，台北市捷运警察成立的时候，当时的标准配备是2个警力一组。那我现在讲这个长远来讲，就是说以现在来讲，其实很多因为警力不足，已经变成只剩1个。我觉得这是长远要解决问题。包含新北，我们现在新北好几条这个捷运现在也在就是警察队今年的支持条例通过，明年要开始建立。可是现在看起来算一算，那警力也不足啊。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中央该补助预算要补助，地方该编要编。其实把见警率把它全部布局起来，然后现场的包含，我认为还有很多检讨的啦，比方说领枪的时机、荷枪实弹，我觉得这些都是可以检讨。但是如果单纯说啊，这是怎么快打部队没有发挥功效，我觉得并不是那么单纯。OK，就是可不可以请问一下，有人就在质疑他目的到底是什么？包括他钱从哪里来？因为往这一路回溯，就会大概可以归列出来，是不是真的所谓的恐攻型，还是什么样一个状况？因为没有钱，不要说付房租了，那些东西都要花钱买吧？对，包括他身上的这些的装备。所以今天媒体上讲，警方也开始在找有没有冷钱包啊，类似像这些。那一个是这一部分，另外那过程当中，刚刚当然有讲到，警察的命也很珍贵，不是说叫他闭着眼睛往前冲而已，而是说怎么样让老百姓安心之下，也要保障他们这些安全。所以包括刚刚大家看到在大楼要冲进去，然后要去看，因为当最后他掉下来的那一刻，那些警力到场的时候，大家也会关心，那他们的身上的装备到底够不够？这些都是整体上面大家现在在看的啊。是我从这个后面讲回来，就是刚刚武哥讲到这个那个画面，大家看的其实还是看一下，其实有点心酸的啦。哦，这是最后到顶楼，一共是7个，但这边拍到大概4、5个，其实。这到的警察的这个速度是非常非常快，可是基层员警的心酸。你注意看，有2个是戴白色安全帽的，那是什么？骑摩托车，交警，就是交警，他就听到了，赶快先冲。对，交警一般在执勤交通稽查，基本上印象中是不带的，印象中是不带的，所以基本上他们基本上不会有，这个配枪，不会，交警没有，对，交警没有，所以才会看到这个。你看这个，他拿了警棍，拿警棍啊，因为就是交警，所以你说。速度快不快？快。反应激不激动？激动。我们的基层警察真的很辛苦，这你要肯定他们，他们也真的就这样前仆后继就给你冲上去了哈。所以基本上第一个来看就是说，你说台北市政府处置第一时间快不快？快。但是问题是去的是交警，还有巡区的咨询员警。如果照这个中正一这边的讲法是，还包括刚下班的，他可能已经那个服勤结束下勤了，东西交回去，冲就先冲了，装备都没领，对，装备没领就先冲了哦。那围捕这是 OK 的，因为他们这个是第一时间的操作，所以我还是要强调，基层员警是很辛苦啦，哦。他可能已经那个服勤结束下勤了，东西交回去，冲就先冲了，装备都没领，对，装备没领就先冲了，哦。那围捕这是 OK 的，因为他们这个是第一时间的操作，所以我还是要强调，基层员警是很辛苦啦，哦。但是确实，如果你谈这一次的制度面的几个东西来看的话，第一个就是说，刚刚冠廷讲的快打部队，我觉得这个部分是要去思考一下的啦，因为快打部队后来在台北市
这个名声响亮，是因为压制信义区一系列夜店的纷争，啪就去打。你看后来信义区你很少听到有这种彼此之间的斗殴的现象了。那换言之，快打部队在台北市，它是应该是有经验的。这个而且我认为这跟跨区没有关系，所以第一时间这些人上去做围捕，那快打部队为什么第一时间没有到？我觉得这个台北市警察局可能还是要有一些说明，或者是快打部队的建制上面是不是有什么样的有什么问题？或这个我觉得这个是要去，因为我们现在好了，先跟你讲，因为台湾社会其实大家，我必须说，我们对于台湾觉得是最安全的一个地方，你很难想象出现像这样的一些人。所以当你现在回头，我必须讲，你现在回头去讲，你真的会冷汗直流，因为这个人刚讲他缜密到他计划了1年多，1年半，他光现场他去场勘了3天，他一直在前面场勘。你真的不知道这个人会丧心病狂到什么程度，你也不知道他到底还有准备了多少 GC 摆在什么地方，你不会想到有人还去将军那叫整补，对整补，你不会想到他还到旅馆去整补，对，所以你也不知道他会被刚才讲那个大楼的那个门，他出去以后，外面还有没有他整补的东西，你也不知道。下一阶段，你也不知道他会不会在那个地方就等着警察要上门，你完全不知道，完全不知道。你现在回头去看，你真的只能说，对，那些警察当然勇敢，当然他们也是听到他们就要往前冲，对。可是你现在想到这个家伙，他光场勘3天，你真的，所以就是因为他场勘3天，大家不相信他会直接掉下去。对，我在讲他一定有他的想法。我觉得他有他的想法了，但是再讲一个他的冷静到什么程度？警察今天还在追他的金流。他的金流当然冷钱包这个东西还没查出来，但是目前只有查到一个他在常用的惯用的一个账户是邮局的。你知道他邮局最后临走时候剩那个邮局账户剩多少钱？39块。所以摆明了，如果这个情况的话，有一种可能性，他的账户里面已经领到只剩39块，他拿了他拿一张1000块，是最后要纵火之前去超商吃东西，用现金去付，买豆浆买什么东西，所以他可能把最后1000块都付掉了，剩39块，这个叫亡命之徒嘛，就是他基本上在我看来，就是基本上如果他没有其他的账户或金源的话，他这一把他就是要玩大的，玩完之后可能就直接寻死，可能是这样子的模式。可是回来看，就刚刚5哥提到的没有错，他这个整个对于先不要讲他说购买采买这些东西，至少他从去年2024年的4月开始，就陆陆续续的在采购一些装备，包括在那个捷运站看到那个防毒面具，然后这种防弹的这个算是护腕之类的东西，等等之类，他就慢慢的买，那所以这要看你慢慢的钱从哪里来的，因为他房租就要17000，他母亲一个月只给1万块，那他不要生活吗？不要生活，所以你会看到这个人，金流是一个很关键的要素，就是这个金流。到底是他怎么样去获取这些东西？包括他买那个生存游戏的那些烟雾弹，那个花了4万8，4万8，他是没有收入的，所以有人怀疑有2种情况，一种是另有金源，是就不管是冷钱包，或者是后面有人在指使他。不过我个人认为啦，这个可能性比较低啦。我如果今天后面金援你，我就不会用那么用功的汽油弹了啦，我装备会高级一点，那个杀伤力可能会更可怕。所以我在这个部分我是希望警察去调查清楚的。第二个情况就是说，如果不是这样的情况，那他可能是打零工，他不可能一整天到晚就坐在床上想着，然后想了1年半才过，所以他可能是打一些拿现金的零工。用这个东西去转换到这边，那这个东西，我也呼吁，如果你如果有这样子的，曾经有用过的，因为他的名字对张文出来了嘛，照片也有嘛，所以你觉得也很眼熟，有这个年纪的人，我觉得也呼吁也出来，赶快跟警方来报告这样的线索，让那个拼图可以更完整一点。但是我觉得可怕的是，这1年半以来他的冷静，他的这种孤僻还有缜密，那个是非常非常可怕的，因为看起来他不用社群软体，他的赖只有房东跟这个房仲。他连他妈妈都没联络了。那所以这样的情况其实是，我在想这样的冷静的孤狼在台湾这种极度疏离的社会当中，我很怕会有人有这种模仿效应不断的出现，那个才是最可怕的。所以接下来要看的是说，怎么样让这些模仿效应降低。这几天好多，一下要学这个的，一下仿报的，一下说我是他同伙的，这种孤狼效应要想办法让它降低，然后稳定社会，然后再来就把制度面的东西，这次的几个状况要理清楚。我再讲最后一点，为什么张文前面会连不起来？
坦白讲，报案的时候。我看到那个报案的通联，他们是以为是纵火犯以为是一开始是对，一开始纵火，所以纵火还是一块，因为纵火在长安东那西那边，可能还没把捷运这一块连在一起，所以这也是一个问题。3个小时这个东西连不起来是怪怪的，所以说跨区，我觉得这是一个情况。第二个情况是，好，你有人报案的时候是烟雾弹。警消他们基层警消也有人透露说，现场到才知道有人受伤，甚至有人受伤的状况，所以代表在报案跟警觉的过程当中，反应也有落差。这些其实都是一个一个要面临的危机处理。OK， 这整个过程明显，所以我刚刚讲，这个人是缜密到，然后还声东击西的纵火，然后他去做这些所有这一切。刚讲到有没有金援，大家往前查的是，除了有没有共犯或有没有人金援以外，是他自己一个人吗？还是有受指使，要在台湾社会造成这么大的一个恐慌，所以这个都是大家必须要调查的东西。而那个过程当中，大家已经看到了这些，你这几天看到，突然出现的，我今天还看到有一则新闻，各位最近真的就不要再除了说有没有人刻意要去做模仿的或什么那些以外，平常你觉得也许你自己只是好玩的，我今天看到还有人到风景区，他平常喜欢那样装扮。背了一把日本武士刀，然后装扮成日本武士。那他平常就喜欢那样，不是？这时候不要再弄这些风声鹤唳的这个时候，谁看了都会怕是好现象，表示有警觉。那可是这所有东西对台湾社会来讲，那个冲击非常大的这个事件。所以刚刚武哥在讲啊，就说这个事件在上礼拜有造成那么大的冲击，现在有人模仿，还有网络上很多人留言在很多社群留言说我是张文的某某某，我张文的同伙，我现在去台中中捷或去高雄捷，已经有100-200起了。刑事局已经侦办了，警方查办了三件呢。这是有违反社违法，这是立即要侦办，不能造成恐慌，以为这是本来是单一事件变成连锁反应，当然不得了啊！所以这件事情刚刚讨论很久，大家在讨论第一个，他的动机到底是什么？是不是孤狼，还是说他是成群的狼？就是吓死人的。所以警方上礼拜还好有查扣到他的平板手机，有去查，至少台北市刑事局先有出来说明嘛，他说。查过他的手机，在平板里面有讲到相关的讯息，是说张文他说频繁搜寻郑捷那时候相关的讯息，然后他还写到说社会欠郑捷的相关的字眼。那到底是不是说张文是在模仿郑捷，还是有其他的因素，还是怎么样？这个当然要查清楚啊，动机是什么？大家最想关切。还有最后来讲说围捕的时候，他从6楼跳下来是畏罪自杀，还是有什么情况？任俊讲得很好，有密录器啊，密录器到时候在内部的时候，我们要求一定要说明啊。第一个是这样子啦，就说他到底动机是什么？刚刚在讲说这分2个，第一个动机是什么？还有第二个事前预防，事后有没有要调整的地方？第一个事前预防上，刚冠廷跟我们在地方议会其实跟警方互动都很了解嘛。事前预防的话，他是不是治安人口？地方都说有前科啊，譬如说他有什么样，在地方各里或各分局、各派出所都会把它列为治安人口，警察会定时去查户口，甚至在他现在没有盯巡逻箱了，现在要用扫的了 ，QR code 那一些，他会去扫。列为治安人口的话，大概盘查怎么样都会有。可是这个人张文他有逃兵，第二个有酒驾，我今天问说啊，这算不算治安人口？依照目前的记录不算，不算，差别多啊。而且老实讲。就说他查不到不列为治安人口的时候，你就是没有列为资料嘛？你说不是列为说我所谓的治安人口是有紧急，不都要列个红点？你到哪里？譬如说有立即危险的，你只要稍微有露脸的时候，警方随时就会出动哦。所以你事前无法预防的时候，就说你就是等于要事后的。就说你要立即发生有办案的当下的那个 moment 的时候才能启动嘛。所以现在来查说。到底警方的启动是太慢，应变是太慢。老实讲，我也在台北市的刑事局应变中心，我去看过，在刑事局楼上。老实讲，我看过他们模拟是现场上，譬如说他们还有利用 AI， 你知道吗？去现场，包括电脑所有连线，他们就模拟说台北市此刻状况1，台北车站有人要自放那个炸弹，他们马上就可以查出来，用 AI 判断说哪一个人，即使譬如说他戴面具啦、变装，看得出来。用演习用 AI 侦测的出来，立即侦测出来。譬如说刚刚冠宇来讲到，在查刑事犯的时候啊，你偷车啦，你其实变换车牌啊，只要用那个相关的，他们到各县市12小时就已经可以抓到那个嫌疑犯或当事人。所以刑事局有他的一套这样。那刚刚来讲说办案大概
下午3点48分第一起纵火嘛，林森北路相关巷子里面。可是到捷运的时候，他放烟雾弹是5点25分。那到什么时候抓到人？什么时候辨识出来？刑事局老讲他在讲说哦，什么捷运的那个他的硬碟坏掉或硬碟故障，可是就5点20分受理报案的时候，7分钟之后，5点32分7分钟之后，警察是跟刑事局跟捷运警察共同看监视器，然后就锁定当事人。后来是72分钟之后，6点23分去查访房东，然后6点38分确认身份。所以你说这个73分是不是太慢了？确认人口太慢了。所以你说这个73分是不是太慢了？确认人口太慢了，就说第一个事前预防，事后那怎么去查？就说73分是不是？就说刚人就有提到嘛，就说你到南溪的时候，很多下班的警察都冲进去了，第一时间应变，说你要启动快打部队。老实讲，刑事局有相关的警察是后援警察可以冲到第一线。可是第一线没有确认说，哦，那个要发生什么状况，他们有没有厘清？只是说纵火犯吗？还是放了说是烟雾器，还是他要怎么样？还是随机杀人？这当然事后我觉得是有厘清的清楚了。还有第三个来讲的是这样的，我真的不要，我觉得警察真的很辛苦。你说现场冲进去，我觉得那个中正一派出所的那所长出来讲到掉眼泪，说，不是说殉职才值得尊敬呢。很多警察第一线冲进，我自己的亲弟弟也是警察，他之前遇到杀警事件在旁边，你觉得他们第一时间冒了风险，第一时间冲进去的时候，你对警察来讲，第一线的我觉得不要苛责他们，所有第一线的警察都是英雄，甚至包括我今天看到新闻上，包括台大的那个妇女的医生去现场救人那个，我也认为那个都是英雄。可是整个过程中环节有没有需要调整？我也认为需要。譬如说，冠廷来讲说新北市他要成立捷运警察嘛，可是我不知道大家知道，台北市捷运总共117站，捷运警察有多少人？你知道吗？编制234人。尖峰跟离峰的时候，平时线上是30几人，尖峰才40几人而已，够不够？而且他是集中在大站呢，一条线一队，对吗？那所以你说，117人，然后员额才232人，你一站配置2人够吗？所以然后提高见警率，到现在事后怎么去做防范？警察这过程中有没有调整？事后去防范，我最后讲一个啦。譬如说现在是这样，增加在所有的进出站、捷运进出站，在感应率。除提高见警率之外，他们还要设一个金属感应器，上在郑捷杀人事件之后就有了。结果台北市有发生一个，譬如说，有农民啊，可以拔刀割笋子啊，带的那个小镰刀啊，就也被罚款，就罚了1万，然后他都找民代陈情，我带刀子没塞啊，为什么啊？那我工作需要，然后后来经过民代就协调去把那个想要撤销那个罚单，所以类似情况第二，大众捷运是大家常在搭了，上下班甚至通勤用的，可是发生这种情况，第一个厘清问题，第二个，我觉得不要去责怪东责怪西，甚至我觉得民党有一些议员，苏培他讲说，你万安不行啊，万安应变太慢，现在是在找责任吗？而且赖清德总统说认为万安第一时间到现场，相关应变妥当的，这时候查出原因，查出真正的原因是什么，然后事后怎么去做防范，而不是找政治责任。我觉得现在是这样，找万安出来做万维拉吗？还是这样？此时此刻做政治操作都非常不妥当。我完全赞成。如果是明贤哥这样子讲的话，我可以接受。可是第一时间出来喷政治口水是谁？国民党的林涛啊，不是第一时间骂他什么军用品跟什么哪一间公司买什么造成今天社会的乱象，骂成这样子。我说真的，如果我是苏培议员，他是监督台北市政府，我认为他讲的也算理性啦。我觉得我们就客观讨论，真的出来喷口水是国民党一堆政治人物啊。我觉得这个都不好。我今天已经尽量不想去讲这个，但我想提醒一件事，就是说我这个先讲时间哦，因为根据现在台北市警局给的资料，5点32分确定的就是说那个监视器照到人。然后跟确定这个人是谁启动围捕是6点38。当然，我们大家都会期待说，警察可不可以在事情当下马上处理？可是如果以经验来说啦，1个小时确定完身份不算来得很长，就是因为就是1个小时知道这个人确定是谁。但是我说真的，1个小时确定，今天如果有类似的情形再发生，有没有可能阻止现场的状况？我觉得老实讲这是还不够，所以才说要怎么解决啦。或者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
郑捷那件事情离现在已经2014大概10年出头，11年左右。那次郑捷的事情对社会的震惊也非常震惊，冲击很大。但那一次跟这一次比较起来，当然，张文他更缜密到那整个是一个犯罪筹划了这么久这些，还有一个网络上面出现的那种，包括说什么是他兄弟的啦，然后要在哪里要再放什么这些。这一次跟上次完全不同，上次郑捷完以后，几乎不会有人要去做模仿或很多这个。这次到现在刚讲大概100-200则，200则，然后警方因为今天已经是22号，接下来是包括圣诞，包括跨年，是对台湾来讲的话，它是大型聚会的很多，所以今天包括台中市政府就讲说全面戒备什么什么，每个政府大概都每个县市政府大概都这样，所以对台湾社会来讲的话，在这个时候发生这样的事情，那尤其像接下来这些假日，对大家来讲怎么办？我觉得这一次的事件跟郑捷的最大不同，其实是他时间拖得太长。郑捷的事情很快从发生到那个很快就结束，它是一个有计划性的搞了这么久。但我必须要讲，就是说，现在网络社会本来就是这种极端化的情况就会多嘛。过去1个礼拜，我们已经看到美国的枪击、澳洲的枪击、南非的枪击，对不对？好，就说。在网络时代，这种极端的现象就会出来，才会有这么多人突然跑出来说：“哎，这我跟他一样，我跟他一伙，然后跟你讲说这边我也放，那边我也放。”这是网络社会的状况，而且这个状况，我觉得从世界的趋势来看，不会减少，只会更多。好，大家不要觉得说这是最后一次。我想一定是防不胜防，你也不要跟我讲社会安全网那一套哦，心理有问题，我们把那个人揪出来。我跟你讲。这个就是防不胜防，而且那个成本是吓死人的。像这个人张文之前没有你告诉我说你现在你大概讲所有安全网你也揪不出他，你哪一块可以揪得出来？揪不出来嘛。所以现在状况就是说你要靠公权力的建制跟能量。那很简单，最后就是钱。好，就是钱，不管是要警察加警察也好，还是刚刚那个冠廷讲的说我的保全可不可以？就是钱，好，你政府就是要把一部分的预算拿进来做这件事情。平常的 SOP 要，警察家人要，保全训练要，通通都要。麻烦就说你还在吵中央地方统筹分配税，对不对？你就要把钱拿出来，告诉我这笔钱从哪里出来。好，不管你要从国防预算也好，什么也好，只有这样才能够降低，不要这种东西，全世界都这样，所以不要想解决。好，但是你政府投入多少，你就有多少的成果。我们不可能搞到跟对岸搞老共一样，每个人进地铁的时候要所有行李都要扫，所有的天眼系统看着每个人你不可能搞到这样子嘛？那问题是最后来讲，你政府愿意投入多少资源，就民众就会相对安全。不要把责任推给什么社会韧性，那个东西很廉价，变成每个民众的责任。OK， 将军要补什么？我要补充一下哦，刚才大家都讲说要提高见警率啊，我要告诉大家，警察。真的没有办法拍那么多，我真的没有办法拍那么多。但是呢，你要用很多科技化的监视来弥补警力的不足，所以我才会说哈，你很多的事情出了事以后，不是去说啊，我这个监视器没坏，我是回溯的坏了，不是，这一些事情要让它不会坏，它不能坏。就是我不管你什么时候坏，坏了就是坏了，你就要马上把它修。就是我们以前的做法就备援系统。就是我这一套坏了啊，不是等人来修，对啊，是直接一套换上去，对，直接换上去，这套带走。你不能让它坏啊 ，OK， 因为平时看的那个地方没事，刚刚看那个家伙走路在挖鼻孔，我感觉没有用。但是只要有一次抓到，一次用到，这个比警察用眼睛看有用，所以我才说这要检讨一个制度，就是机动警力调派的制度。然后呢，在整体的呼叫上面，是不是产生一个问题？我讲我们以前无线电保持静听，为什么静听？我们每一个人都听得到哦。他叫说谁离 M8 最近，最近的就要答话，那这就是一个制度嘛。那么有没有完成这样的制度与训练？所以如果不足，加强训练；如果有制度有问题，检讨制度；如果装备不足，买装备。是我们大家讲做危机处理哈的第一要件是 identify， 你要去做危机辨识，这我一直在讲的。我觉得这次整个在处理的第一个反应是轻忽了，好，就确实那个部分就我把它当烟雾弹。
把它当2个不相关、没有关联性的案件在做处理，结果你导致你可能我在猜测，可能因为这样子，你去的时候第一时间你不晓得是这么重大的案子，等你重大的时候你也得上，所以才警察处理是这样子，所以基本上我觉得警察在危机的辨识上面，包括民众。这个还是民众也是有关系的 ，OK， 这种呢可能要更快速，才能够让这样的事情再更不会发生。当然，很遗憾发生了这么丧心病狂的一个恐攻事件。好，你不知道是不是要定义它叫恐攻，但是对于一个计划缜密，然后让这么多的国人在这个过程当中，丧失了生命，像这样一些情形，当然这整个的过程。那接下来对国内来讲的话，有很多都是重大的一些的节日。那当然让所有的台湾的民众也知道，我们都觉得台湾是非常安全的一个地方，这是台湾也让国际社会赞颂的一点。但是除了这个以外，平常那经过这次的事件，还是要随时保持提高警觉的一些状况。碰到什么样一些状况，应该有什么样一些应对。最近网络上面都有非常多的这些。那当然希望这样的案件不要再发生，不过要随时提高警觉。好，那除了这个以外，刚刚来宾也都提到，发生这样的不幸事情的时候，不要拿来做政治操作啊。当然你还是看到一定有政治人物在这里会讲这些。可是除了这件事情以外，国内整体的政治环境上面来讲，现在到底是怎么样？从上礼拜开始，包括5大法官做出的决议，也引起了包括蓝白跟绿营之间大家非常强烈一些的对抗。那包括国内来讲的话，现在应该是要审预算一些期，绿营就一直讲说蓝营的人现在连预算都还没审，都已经要到12月底了，那会期要到1月31。可是在这样的一个期间，关体，媒体自由时报说有一个独家，他说是他们独家，然后讲说有7个国民党的委员到厦门啦，然后去这些甚或有人就开始在那边想，为什么在这时间去？你们会怀疑什么吗？不是，我不是自由时报，我是前自由时报同仁，对。但是我觉得这个新闻也是值得我们讨论的，因为大概几个点哈，我觉得整个国民党几位立委到中国去大概分3部分，第一部分是翁小玲跟岳元之。几位立委在机场被拍到，那机场被拍到，蛮特别，大家都戴了口罩嘛，可能是因为名人不想被认出来，还是感冒都有可能，但无妨。但是被拍到的时候呢，问说你为什么要去中国？你就跟大家讲嘛，厦门台商会嘛，见谁嘛，两岸交流嘛。他们回答叫不知道，这个就很特别，这不是我栽赃的。这第一时间的反应，你们没有想到记者会知道你们出国，反正我们都知道嘛，就是机场很多记者他们神通广大，总是我们有时出国也会被拍到，会遇到。你怎么会说不知道？立委到中国的行程，我都觉得傅崐萁比你们来的坦荡荡事前记者会、事后记者会，跟大家讲发生什么事，大家还记得吧？傅崐萁去就正面对决，我们监督你，然后我们认为不 OK， 你认为 OK， 你怎么会说不知道？那后来呢？被发现去参加的活动是。统战立场非常鲜明的厦门台商协会，那这个厦门台商协会，大家自己上网查啦。如果站在台湾的角度，我可以讲叫恶名昭彰啦，因为透过台商的名义做包装，可是帮中国干了多少统战的事情，多次的在重要的政治选举前，或者是在他们的中共有节庆的时候，就发表非常多统战的言论，而且那个统战言论透过这个台商协会发出来，所以如果台湾跟中国这么多的交流，有这么多的台商协会，要选1-2个或2-3个是出了名，就是具有统战色彩的台商协会，厦门台商协会是嘛？所以如果你心中有所谓的雷达，这2个雷达应该已经够警示了吧？我不用等自由时报嘛。在第3个，翁小玲后来他去呛说这个台商活动是这个促进交流，这才是正常回答。你应该要跟大家讲促进交流嘛，但现在被质疑啊，目前为止没有出来问。现场你说是促进台商交流，现在被人直接点名在网络上面说现场交流活动，讲交流活动哦，开幕曲是《万江》，是中共建党100年的歌曲。翁小玲，你有没有一起唱？你是被正面质疑的，目前没回答。第2个，台商协会的会长韩盈焕，不是民进党的韩盈是韩盈焕韩盈焕，我们提到两岸同胞是血脉相连的一家人，维护国家统一与领土完整。你现场有没有就是表达支持、拍手等等？这是被正面的质疑。那目前也没有出来跟大家做回应。最后一点我要讲，我觉得最诡异是第3点。前面几个大家都可以那边那个骂来骂去啦，各抒己见啊，我们在怀疑啦，自由时报乱报，都可以这样讲。可是翁小玲今天早上出来开记者会，这我就觉得很特别。翁小玲今天早上的记者会，其他讲什么都不重要，就一句话。他就是不会让国防预算通过。
如果你前面要去讲说，国民党的立委们到中国去接圣旨，然后为了不让我们的国安法规通过，不让我们的国防预算通过，如果你要打脸这个事情，你为什么要在回台湾之后第一场公开的记者会，嘴巴上骂自由时报，可是你的行为跟你接下去会做的事情，就证实了自由时报的是对的？不是，怎么可能这种事？我跟大家讲，真诡异的地方哦，诡异地方在这里。今天讲翁小玲是铁的心，我现在不讨论国防预算对错，当然我可以讲100个理由啊，包含你说现在这个美国政府也宣布了哦，什么海马4啊、M109A7啊、ALT 人无人机啊，什么这些，就是已经把我们这次特别预算的想要买什么，我们之前只有列项目，他们现在是把会卖给你什么，美国政府都宣布了，就根据你，我要讲的是说，翁小玲他就算只是要做，他如果是要做，不是要讲，不是要交代，他有需要在今天早上记者会讲什么吗？他讲我会严审不就好了？我做一个民意代表，我会严审，我会好好的审查，有需要让他过，没需要让他不过，把关人民的预算，这样有问题吗？没问题。但他做的事情是被质疑完去接旨挡国防预算的时候，回来台湾的宣誓是我要挡国防预算，这就奇怪了嘛。明显有没有听到那几个字眼？接旨挡国防预算，挡国安预算。哦，所以接旨还要吾皇万岁万岁吗？所以翁小玲后来开记者会第一场不能讲任何议题，他应该开个记者会。哇，民党好棒啊，冠廷好帅，然后冠廷问政非常专业的样子吗？不用。所以老实讲，民党真的抹红，真的抹红到非常极致。我觉得第一个啦，然后他们去参加台商会有没有邀请？过去我有被邀请过，只是我现在比较小咖，不会邀请我上海的会嘛，譬如说我们这礼拜6那个万安也要率团去参加那个上海双城论坛，2天1夜，他礼拜天就回来了，当然不会卡到预算审查。我们现在台北市在审查预算嘛，那如果照冠廷这样说法的话，那万安这行程是怎么样？陆委会怎么核准？他们去是卖台吗？所以不要凡事两岸交流都扣红帽子啦。那如果照冠廷这样说法的话，那万安这行程是怎么样？陆委会怎么核准？他们去是卖台吗？所以不要凡事两岸交流都扣红帽子啦。民党过去没有参加过那个两岸的交流吗？那何志伟现在要参选桃园市长了，他们杨姓家族在大陆经商租赁公司，那请问何志伟家族是卖台吗？如果你凡是用到抹红的这种讲话，我请民进党干脆把现在两岸交流或两岸大三通都断掉好了，两岸交流全部恢复到以前不接触、不谈判、不妥协好了。就说真的不要无限上纲了。我就说什么那个翁小玲开完记者会来挡军购，国民党对军购立场就这样，军购我们是反对空白授权。不是反对国防军购，你来审查，你送进来啊，相关项目你把项目讲清楚啊，你不要所有进来空白授权啊，你想不被过去军购这样，将军在这里很清楚啊，过去买 F16B 买潜舰买什么，把项目编出来，预算再编下去，现在不知道预算坑里啊，项目也没有，所以你说要叫在野党怎么去做审查？什么一敌党就说哦，你是中共同路人，你是领圣旨。如果讲这样子的话，那请问？赖清德赖总统过去讲说，我希望跟那个习近平吃虾仁饭喝珍珠奶茶啊，这是领圣旨来吃饭吗？还是奉旨吃饭吗？我觉得民党是这样子的。第一个，目前凸显，包括接下来从大法官开始，我觉得它延续的就是大罢免的2.0嘛，朝野对立的开始，然后把国民党所有包括蓝白抹红成就是中共同路人在台的那个代理人嘛，用这种方式来讲，我觉得没有必要，而且蛮恶劣。你弄成朝野对立成这样子，那所有议题有讨论的理性的空间吗？所以我觉得，当然《自由时报》有他的报道了。冠廷是《自由时报》的前员工，我也是啊。而且我还跑国会嘞，我过去跑国会还跑得比你久哎。那《自由时报》报道说好，他报道今天讲啊，翁小玲讲得很清楚啊。你刚刚讲说，譬如说原之他们戴口罩，搭个飞机戴口罩不行吗？啊，譬如说他不想回答媒体，然后他讲不知道，他也可以啊，为什么不用巨细靡？不过我觉得参加台商会光明正大的，也没有说遮掩掩。至于说把说参加台商会就连结说，自由时报今天不是写很清楚吗？说国台办相关的没有高层下来，只有一个经贸处吧，还是什么经济处的副局长吧？陈启武就管了吗？你就领子也领高一点好不好？领子领一个副局长，所以冠廷你当过记者，你那种基本判断都会还要顺着自由时报这样你这么理性的人还要顺着自由时报
逻辑扣帽，没有必要。好，我回应一下，我觉得现在国民党面对外界的质疑，用的招式都同一招，就是不然你就不要交流啊，你们谁去交流就有问题啊，以前你也去过啊，没有，这招式已经用老了。我觉得现在关键点，我们很聚焦讨论，我不要拿《自由时报》的报道套在我的嘴巴嘛。我的质疑很清楚，就是说，今天如果是交流明刀明枪，我就讲傅昆萁的方式，反而是明刀明枪的，怎么可能有人在面对媒体问说你去干嘛的时候讲不知道？这就是躲躲藏藏嘛。你可以讲我做台商交流，你不要干嘛干嘛干嘛，我去干什么？当然他有权利拒绝媒体采访，但他讲的是不晓得。政治人物讲话是要负责的，你政治人物你去哪里不用被公断吗？你到中国去做交流，哪怕是你不认为厦门台商协会是统战组织，我认为是啊。就算你认为这是台商组织，不是统战组织啊，那你讲不晓得可以这么廉价？这国民党的立委，台湾有113个立委，讲话都可以这么不负责任吗？你可以在出国当下被记者问到说你不知道去做什么，这第一点。第二点我要讲的是，我的问题还是一样，不是抹红，是翁小玲把红颜料倒在自己的头上。今天怎么可能有媒体报道完说你去中国领纸玩要挡军购？你开的记者会的最重要的结论就是我就是会继续挡军购了，不是嘛？那他刚才讲就跟明贤哥不一样啊。如果他刚才讲的是明贤哥一样，我们是理性审查，不要空白授权，我会这样子讲吗？我刚才讲的话都是他自己讲的所以不是说每次当大家在质疑说你跟他交流的时候，国民党跟他的交流有问题的时候，就说你们民进党也在交流，交流的层次不同，交流的内涵也不同，交流的结果也不同。我觉得这是很大的不一样。我补充一下吧，翁小玲今天回来了，开了记者会，主题叫《绿营奇幻文学厦门抹红记》。他在澄清这一段，他没抹红，他解释一下有记者问他军购，他顺便回答还不行，还是如果他讲军购说不晓得不就中了那个冠廷的招吗？第二，这个我觉得解释清楚了。第一个，我觉得冠廷安内啦，叫大家在讲，不要把所有台商抹红成说统战工具。这个组织是，你把台商抹红成统战工具。我没有台商。厦门台商协会是统战组织。厦门台商没你的朋友吗？我觉得不要用这种方式抹红所有人呐。厦门台商很多人，你刚刚讲厦门台商协会，我看你这样讲就完全一刀切了。我觉得厦门台商协会就真的是吗 ？OK， 可是任俊，国防预算这次尤其1.25兆内，显然是大家现在一个重点。摆在这个地方，那不管蓝绿之间啊，针对这些，就连媒体的报道也是讲，老共也会关注到这一块，一定也会啊。那这一块当然也有相关的一些民调哦，台湾民意基金会有出一份民调然后今天最新的一个讯息是。有一种教授被提名要去大陆中选会那就要看那个立法院会不会过了，而且还说是经过问了朝野政党的意见但是因为目前还仅止于报派的阶段，他自己可以先做个民调，还没有确定因为尤怡农过去做一些民调，绿营也很多有一些意见或看法那个没关系，反正真的有时候再说但你刚刚提到，就是说这个民调里面，其实针对国人对1.25兆国防预算遭到立法院搁置的反应53.7%的受访者认为是不乐见那有30%左右是表示是乐见，其他大概是没意见那这个趋势其实跟之前我记得11月的时候，郑传美做了一个民调嘛对于全民国防是不是应该要强化那个我们自主国防的那个部分也将近60%多，近70%其实认为是我们应该要强化所以我认为这个数字基本上对国人的比例上面来讲是 OK 的那现在问题只有一个，就是说这个的 OK 到了国民党或民众党的眼睛里面，认不认为这个所谓的不乐见的5×3，或者是认为全民有60%的民众认为在受访的时候表达我应该要强化自主国防这一块，对国民党来讲看不看得见？我觉得这就是问题就是我就觉得有时候政党其实对很多特定事件都是喜欢包牌比如说刚刚那个警察的那个事件嘛台北市的捷运是吧？就是我们在谈论警察在这件事情上面，他有没有可以增加的空间？如果直接被别人包牌置换，变成说不要去检讨警察，我讲实话，那个其实对谈论事情是没有任何意义跟帮助。就像我刚刚提说，如果加质疑说这一段时间有一个过程，说警方在通报的那个过程是不是无线电一片静默？我相信在座的市议员们一定很清楚的知道，不管是台北市或是桃园市，它的勤务中心是有录音的，不是只有电话录音，连无线电通报都有录音。警大教授在这里，如果没有这件事情，直接调录音出来嘛？你说我通报的，
比起一个所长的哽咽，我认为来的更有用，因为大家都希望保全这些人的生命嘛。同样回到今天这个议题，也不要包牌啊。上一次这个国民党的立委见了县市首长，这个县市议员联谊会嘛。县市议长联谊会嘛，也是说我们去关心啊，关心完了出来之后，立一个法是什么啊？那个助理费全部变成我们家的，以后那天主持人还讲说，对，要变成你的财产，你当然没得查。你上次去关心完了之后，搞了一个法案出来，我们现在也会好奇啊，你这些立委平常关心台商吗？你去的这几个，大家心里有数嘛？更不要讲有媒体讲说你这区的这几个有没有分属在各个不同的委员会？名字都被列出来嘛，在各个委员会里面都有嘛。那你告诉我这些委员会，他也去关心台商，我没有反对关心台商，但你不能包牌，你不能说我们去就是为了交流，我们就是为了关心。那你关心什么？你可以讲嘛，我觉得这没有问题啊。我觉得没有问题啊。你觉得厦门台商，不管是台商协会或是台商，他有遇到什么困难，他这样，你去完了之后回来明讲嘛。哪一个台商现在遇到什么问题，他需要政府的协助，那么多次跟政府反映，政府都不理，每次跟卓冠廷说，卓冠廷就拿来骂。你讲嘛，你讲出个蛋出来嘛。没有啊，你说我去关心台商，你关心了什么？我其实更期待看到你把这个东西讲出来，让我们知道哇，民进党政府多么的万恶。对不起随便举你做例子就民进党这么的万恶，每次台商遇到问题都不要，就把它直接打成黑五类，把它直接打红，你也讲不出个蛋，然后就说我们就是去交流，你 OK 啊，你可以去交流跟关心，但我就回来讲嘛，就说我可以认同刚刚冠廷你讲的那一个，我不管你是不是被问到，不管你是不是我因为这样回来。因为第一个，你去干嘛你也没讲；第二个，你今天在军购的这件事情上，你的立场跟过往是一模一样的，你就是要挡嘛。我也赞成要透明啊。你说要今天把细项出来，我也从不认为立法院应该帮行政部门就做橡皮图章嘛。好，那现在告诉你，我军购就买这些，这个不是台湾自己讲嘛？那你说好，我觉得可以不可以，你就进立法院讨论嘛。但是国民党现在被问到这个问题的那几个委员的态度就是，我们就是党。你把东西拿出来，不，你还要我拿什么东西出来给我？我不懂嘛。就是说，如果立委觉得自己的预算、自己的这个所谓的助理费，我可以放到口袋里面，我不用跟大家讲。然后我其他预算都美国告诉你讲说，我正式通知国会我正式透过新闻稿告诉大家，我美国要卖这些东西，我的品项是什么，然后我的金额是多少，他明白就告诉你，然后数量多少给你。然后你在这边你说我不愿意进入审查，我也不愿意讨论，但是我就是党，为什么？因为我们为了两岸和平。不，你的逻辑，你总要顺出一个蛋出来，让大家觉得说，好吧，我最少愿意听。但现在看起来他没有，所以我就讲，如果要用这种包牌式，那太好做。但是包牌每次到了最后的结果就怎样，就是大家不要谈，大家都谈不下去。为什么？因为就很简单嘛，政治挂帅嘛。我补充你说这一次国民党的立法委员他是自费嘛，然后去那个地方听听台商的心声。按照台商的会长这个厦门台商会长讲说，没有见任何什么，没有谈政治议题，就是慰问祝贺。那为什么立委去嘞？去年有吗？前年有吗？大前年有吗？30年周年有吗？今年33周年通常是逢时嘛，大年逢时这是大庆嘛。现在33周年是相回大庆啊，那为什么要好像8个立委去？为什么？所以我这有个理由嘛。所以说去合不合法，合不合情，合情合法没有问题。那为什么以往没有这么多？为什么今年这么多？那第二个就是你应该很清楚嘛，你们这8个立委移到厦门去，民进党一定抹红你嘛，他不抹红才怪嘞，这么好的机会不抹红，那你为什么要给他这个机会呢？这是国民党基层人在问我的啦。他说，这去是合情合理啊，这什么时候不好需要这个时候去？那等到2026选完34周年再去不行吗？35周年再去不行吗？这一定要搞在这个时候去，那为什么？那其实你不难也不得不让人家联想，是不是跟最近的包含了不附属？对不对？因为台湾没有过这样做啊，第一次嘛，中国也雾里看花看不懂啊，是不是要问问这些立委？这到底他们这样行不行啊？我们是共产党，我们搞不清楚民主啊，说明一下，以前没有看过啊，这个不附属到底行不行？是不是有这个问题？另外就是，拜登那个川普要卖你这么多东西，你们会不会真的买啊？你们真的买我们那个福特号，我们那个福气号还有用吗？你不得不让人家这样联想，所以我才说不是说
民进党要给你们戴红帽子，民进党不给你戴红帽子，我觉得才怪。不过现在看起来，或者媒体上讲这7个蓝委去这个过程，是因为时机的敏感性吗？要不然的话，他们就跟你讲说，我自己花钱去那边聊聊天，然后关心一下台商，这犯了哪一桩呢？真的会有这样的问题吗？时机什么时候不敏感？什么时候都敏感的。讲实在话，我觉得自由前2个礼拜还在讲说是郑丽文政协会要挡国防预算做条件，现在突然又冒这个，我觉得红帽子扣的有点严重了。讲实在话，因为他们去台办派人那个是正常，而且派的成绩不是很高，但我觉得。那你要说要因为这样领旨，或者说要把那个扣上关联性，我觉得政策很难呐，很难呐。哦，那你说他们说什么想要了解台湾现在的政局，拜托好吧，这去的这几个立委，每个都在状况外，对不对？了解政局也不找这几个，了解政局也不找这几个人呐。你这样讲，这几个立委也不会高兴啊。他们本来就状况外啊，对不对？不是啊，我觉得翁小玲的状况是说。你不能够西反射是这样回答了。我上次在这边跟冠霖吵过啊，就是说现在的状况是美国已经公布什么？你原本是真的不知道买到什么东西啊，现在是知道了啦。对啊，好，那美国这次公布方式也很特别，就是说它原则上，因为它通过买了之后，它不见得需要公布这些项目，那就是也是给你国民党看的。好，那你国民党现在你翁小玲真的确定国民党不会让这笔预算要挡这笔预算吗？你要想一下 AIT 的想法，不是那个是你翁小玲个人意见嘛？你有沟通了，你西反射的就说我就是要挡，你挡得住吗？对不对？所以他的状况就这样，翁小玲一直的问题都这样嘛，西反射哦，今天有一个电锅案我就提一个案子，今天有一个什么我就提一个案子，然后什么东西我就直接讲，说这东西不是这样玩的啦，但我也必须要讲说。现在的状况也不用什么老共党不党啦。你现在一个不附属一个宪判1号，你告诉我立法院接下来怎么运作？审到民国哪一年？翁小玲应该要去想的是说，现在两个宪法不是官司啊，2个宪法的大争议在这个地方。你国民党到底要怎么抗争？到底接下来要怎么做嘛？除了弹劾赖清德之外，接下来你在立法院要怎么去升级？这个不是你的对抗要升级是要论述的。你要不断的在这2个议题上面去论述，说这些大法官为什么烂，这些卓荣泰有什么不对？你在这个地方去讲说，我就是不让你过立亏灰，对不对？国民党一下说每次都喜欢禁复二读一堆，就在立法院撵民党撵得很爽，结果社会论述的乱七八糟，国民党一下说每次都喜欢禁复二读一堆，就在立法院撵民党撵得很爽，结果社会论述的乱七八糟，好，从每一个社会议题都是要不断的跟社会沟通，跟社会讲我为什么要这样做，好，那你国民党现在的priority第一个是什么嘛？第2个是什么？第3个是什么？大家讲清楚嘛，你告诉我翁小玲告诉我说你这个东西要排到第几嘛，对不对？你今天跑出来讲这个，你不是莫名其妙吗？国民党现在要碰到说，很简单啊，就是宪判一致跟不附属这2个事情，你是不能不打嘛，因为有宪判1致就有宪判2致嘛，有第一个不附属就有第2个不附属嘛，你这个东西你是不能不接战，你在这个地方不论述，不在这个地方去升高，你还刚才说我们慢慢来审国防预算，慢慢来审这个审那个，走不通嘛，厚子哥。厚子刚刚讲的这一段，所以就是现在其实对朝野来讲，包括刚刚讲到的包括不附属的这件事情，因为现在看起来白银已经直接讲嘛，就是要弹劾赖清德总统，明年520要投票嘛，然后这一段已经要往下走，然后包括那大法官5个大法官做出来的，然后宪判1号，所有这些才是现在大家朝野攻防的一个重点吗？是，当然这个会是接下来，我觉得是白银啦，就是这个黄国昌他想要主导的，不只是朝野在立法院，可能是可以一路延烧下去的一个重点。对民进党来讲，对执政党来讲，这个特别预算、国防特别预算，还有接下来的总预算，这2个都是他的重点。那个翁小玲，那个我再补一句话，翁小玲今天不管他是被问或自己讲，他的原话是：我们会继续挡一下赖清德他所提的国防的相关的条例。为什么？
因为他们不来做报告。你程序委员会就没排进去，是怎样来做报告了？你其实讲白了，你如果要审预算，不是应该让政府部门好好的来报告，你好好的监督吗？你连程序委员会都不排，怎么报告？如果你要赖清德去做报告，那是另外一个事情。那是另外一个事情，跟这件事情我觉得要脱钩。好，这个我要补充一下。所以我觉得翁小玲被质疑在国防预算上面的态度，就我觉得这个是有道理。OK， 好，但是国民党是不是这样子？我们拭目以待。那回来看，现在看起来黄国昌他摆明了就是要把总统弹劾案玩好玩满玩到大，连时程都给你排得满满的，哇！从这个礼拜五要复委，然后再接下来要这个请当事人，他就是被弹劾人赖清德来报告，报告完了之后要全国22个县市都要办公听会，办完之后520要投票。我想说奇怪，弹劾案什么时候变成这个样子了哦？那当然。当然，他的说法是这个叫做程序完整，让全国人民注意。可是我的感觉就是，黄国昌抓到了，捡到了枪，但是这个枪真的是扫射民进党吗？不要忘了，你接下来22个县市的公听会，到底是黄国昌办、民众党办，还是国民党办？还是蓝白合办？黄国昌现在完全冲在第一线，专门在讲弹劾案，完全规划的清清楚楚，是不是要把有关于未来总统弹劾的话语权全部拿在手上？拿在手上不见得是，他都知道这打弹劾案是打假球嘛。你真的要问题，我完全站在后志哥讲，你要面对的是释宪的问题，你要面对的是这个不附属的问题。你用弹劾这个打假球，目的就是什么？借机烽火燎原，我22场下去，你以为真的是在讲弹劾吗？不是在讲白银一批人站在那边，这些人要选地方议员要干什么？借这时候做动员吗？不是借时候去收割部分这个各个县市的国民党现在不满的情绪，这个时候来收割吗？弹劾给了黄国昌一个新的窗口，这个窗口是2月1号，他不是立委之后，他的焦虑感，他怎么样？所以他总算有一个舞台，他终于找到舞台了。这个舞台，坦白讲，是因为这个事件案造成的。那但后是不附属造成的，但是这个舞台它创造出来受伤最大的是谁？国民党嘛。其次可能是柯文哲。所以看起来黄国昌现在是找到舞台，要一路的从2月要卸任入委之后，一路在全国这样子遍地烽火的以弹劾为名义来壮大自己，不止在白营，在蓝白阵营当中的声势跟力量。OK， 明显你们要怎么面对？刚才那个侯哲有讲说，第一个有宪判字1号就有宪判字2号，那接下来呢？然后包括讲说有一个不附属就有第2个不附属。可是，包括当把整个事情拉到弹劾赖清德总统以后，如果照刚刚志胜讲，这是黄国昌主导的整体的舞台，还是蓝白一起在这里面的舞台？没有啦，志胜当然这一把西瓜刀又在分裂蓝白嘛。可是这个提案好像是蓝白共同提案呐。接下来下一步主要的战场还在立法院，你说要到遍地烽火各县市，这个我觉得双方再讨论一下了。只是说。如果刚刚人运讲说包牌的方式民调民调领先的，那就要顺着民意走啊，一样啊，不附属的部分依照游盈乐老师由未来的游主委讲法这样啊，民调多的就支持啊，那个就说不附属的这部分民调多43%是支持的远高，包括特别中间选民年轻人支持的时候认为行政院不附属是错的那行政院为什么没有转弯呢？还继续不附属？那如果依照游老师、游主委的讲法，那民进党现在执政的是拥抱少数为什么他拥抱少数还是死不悔改？所以说。这我刚一开始讲嘛，这个就叫复式大罢免2.0嘛，就说朝野一持一下对干下去啊。那你的一个限诉法，接下来限判1号、限判2号、限判1号是这样嘛？我觉得陈怡贞委员的逻辑讲得很好你5席，如果你把排除三席不同意的，你就把它排除在外，你的那个母数就只算5席的话，那由立法院表决的弹劾是这样弹劾民党绝对不会支持的嘛，把民党50席立委全部排除在外，只有国民党蓝白的60席算在母数里面60席全票支持嘛，那弹劾2/3门槛就过了可以用这种逻辑嘛，然后亏班会差1票没事你没事排除在外，哪有这样子我等下去买乐透号码不对的话，我自己掰过来不对，你要对讲给我，一般民众都出去会讲大家会讲我出去菜市场然后讲。大家会认为说财划法大家听不，大法官听不，可是针对这个事情大家会认为限速法大家听不懂，可是对于表决的民众听得懂就说民进党保输拍掉就是这样子限速法很复杂，大家听不懂，不附属大家也听不懂，然后财划法也很复杂，一般人民众听不懂。
可是民众会知道哦，你民党那个数学逻辑大家听得懂哦，你这样大法官把拍掉嘛，就会认为的逻辑上，你总统、行政院长不部署、不守法，连大法官原本是五哥学法律的所有的最崇高的这些人，大家练法律的老师，连这些人都不守法的时候。这个会变成一个宪政危机哦。好，你你的那个宪判恶例怎么判嘛？所以接下来是这样子啦，就说赖清德原本是总统嘛，他到立法院去变成被弹劾人，那你怎么写你的那个被弹劾书嘛？你的说明书你怎么写嘛？那你赖清德总统不是变成总统，是被弹劾人，你要不要去立法院嘛？这是第一个把那个在立法院的攻防啦。那接下来是这样子啦，当然也不会说让冠廷如愿啊，说什么国防预算完全不审不复委不实施审啊，这没啦，会让你过，可是审查就要审啦。那接下来国民党回到多提民生法案嘛，譬如说很多民生法案，譬如说民党很多要选县市长的提老农年金加码啊，你们有没有在加码啊？这个没有违反财政纪律，就说选举到了，现在大家想福利政策多一点，然后民生法案多一点，有没有？民党很多立委这样提啊。所以我觉得接下来攻防还在立法院，至于说要走上街头，接下来蓝白还是策略上还是会多协调。先不说，其实我不认为立法院会有什么攻防因为现在就是大家走到底嘛。因为现在就是大家走到底嘛。就刚刚明显讲有一句我其实认同哦，我们不会说明显讲什么我都反对嘛。附不附属的这件事情，卓冠廷坐在旁边嘛，民进党内部经过多激烈的讨论，对于要不要附属这件事情，最后你做成的决策，民进党就要承担这件事情，这不是包牌啊。民进党内部为了这件事情讨论过多少？因为它后面所形成的状况没有那么简单，就是说我今天开了先例完了之后，不要说你什么宪判1、2号啊，3、5、8号都一样啊。接下来大家看的是接下来立法院任何一个案子，行政部门怎么面对，这个是民进党要去扛下来的。你没有办法获得社会认同，就没有办法。但我刚刚讲到，就是说为什么比例上面在特定的议题上面，我讲说谁最喜欢讲什么多数民意？就蓝白嘛，你从去年喊到今年，不都这样喊吗？就是只要不是民进党的，全部都支持蓝白，我也没有意见。你要提立法院的运作，现在的乱不就是来自于立法院吗？就是我今天我人数多，所以我认定你不对，你就不对；我认定我可以这样做，我就认定这样做。他也完全去否定了过去立法院在少数跟多数下面的运作的模式，甚至行政跟立法运作的模式也全部打坏掉了嘛。真的要来提的话，那财划法这件事情，请问明贤兄，你也跑过立法院，在你跑立法院的生涯里面，你有遇过行政院提案子出来，立法院跟你说我不审你的案子吗？这是真实发生在立法院呢。就你如果说讨论完了，大家寻求一个版本，这是以前这些，你哪有立法部门说行政院今天提一个法案出来，或提出告诉你说，我觉得这个法案，我觉得可以这样讨论，然后立法院说不行，因为我已经自己讨论过2遍了，你的那个我不要谈。以前也没有过嘛。那你说大家要不要承担？其实要。所以我刚刚指的包牌，意思是说，在两岸这种议题上面，其实你不可能两面都要讨好。因为对中国来讲，中国对于台湾，不要讲中国对于国民党比我们更清楚的知道，中国早就用那种方式就吃定你国民党了。国民党愿意去交流，我也不反对。可是我现在就讲说，当你回来面对到这个议题的时候，你要有一个好的说服的能力，而不是只有一句话告诉大家讲说，你们送来这里啊。猴子刚刚讲那个非常精准啊。我今天通通都进来了，智胜说你也要把它排进来，我们才有得讨论。你连排都不排，然后你跟我讲说我们没得讨论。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回到了，就是立法院跟行政部门怎么可能还会有下一步？就没有下一步了。如果每一次大家都这样玩的时候，其实就很简单嘛，那它就会成为乱象。所以我觉得现在回来的是那个宪判，它其实有没有可能成为化解的一部分？国民党现在说要去告那几个大法，那5个去告你说致死就不成立那也没有关系。可是我就只问这件事情。就是当今天我们的立法部门呈现我的人数多数，直接告诉你游戏规则全部绑死掉。这个东西其实已经变成包牌式的了。我把你所有的东西全部绑住，然后再告诉你说你必须按照我的游戏规则走，不然你就是违法的状态之下。那我就讲
以后每一个法案都这样过，每一个程序都这样走，那就不要谈了。来，我看3个问题一个一个回吼。第一个，国防预算，刚才明贤哥的意思是国民党会审，但是我们只讲他们已经做了什么，不要讲未来可能做什么。目前已经做的事情是在程序委员会，光是法案已经挡了3次，3次都没有让他复委，就3次了。法案不是预算，法案都不让他复委，这是第一个国民党已经干的事情。第二个事情，刚刚明贤哥有提到，就是也是国民党这段自己来一直讲的论述哦，就是说，你们民进党也很多立委有提一些看起来像是增加预算的法案，为什么我们提就不行？我再次重申，宪法70条明确规定，立法院不得做增加预算之决议。预算法91条规定，如果立法单位要大幅调整行政单位的税出，要增加或者是要减少。税入要跟行政单位讨论，而且要说明钱从哪里来。国民党之前当最后一刻一堆通过的法案都从口袋最初拿出来修正动议，请问有可能事前有讨论吗？就没有嘛。所以我认为违宪啊，国民党认为没违宪啊。请问我们谁是大法官？没有嘛。我们在这里谁都没有资格讲谁违宪嘛。我可以讲我觉得违宪，明贤哥可以觉得没违宪。所以中华民国要怎么走下去？就大法官要可以裁决嘛。所以回到刚才的最重要的命题，5-3这一题，为什么他们会这样子干？为什么这几个大法官这样做？我觉得他们是承担的历史的一个正义啊！几十年之后，在中华民国宪法，在政治学都一定会学啊。这个决定，宪法忠诚嘛，大法官不能让他停摆啊。我觉得他们是承担的历史的一个正义啊！几十年之后，在中华民国宪法，在政治学都一定会学啊。这个决定，宪法忠诚嘛，大法官不能让他停摆啊。那最后你今天大法官认为你程序有瑕疵，弄了一个限速法，阉割我的权利，那我认为我不认，我们应该要继续可以运作。那他们做了他们的决定嘛。那所以现在宪法法庭就是回复啦。我觉得这个事情是得做，因为为什么？因为我们刚才讨论的一堆题目，讲到底最后都不是我们现在讲的算，都要大法官讲的算，都要宪法法庭讲的算。那宪法法庭不就应该让他恢复吗？然后这1分钟，没有啊，宪判这一次，就是说宪判之1号，他这个东西现在的状况是我们从现在回推，应该蔡中正法官在上次他们在发表声明的时候，应该宪法法庭就有在运作。他们就是故意不参与，要让你达不到门槛。结果你现在这些人说，你们不参与叫做回避，他没有申请回避，他没有回避的要件，他什么叫做回避？可以这样算的吗？你现在宪法法庭是说，我不只推翻你现在的新法，我连旧法我也不认，反正只要阻挡我职权的，我通通不认。对，通通都违宪。你现在一方面可以自己违法，一方面自己法官造法，那个实质废死就是法官造法。你告诉我，现在全世界唯你独大的时候，连法界都不知道怎么办呢？因为现在状况是蔡中正他们3个指控你们5个违宪嘛，对不对？他的实际上就指控你们违宪嘛。将来如果这样排除法，你将来是不是我只要一个人做审判长，其他人全部违避，我一个人做判决，可不可以这样干？理论上是可以啊，没有人在这样玩的啦。这种那个大法官带头违宪是非常非常糟糕的，整个司法的尊严完全荡然无存。我尊重侯志哥的评论，但侯志哥你不是大法官，我也不是大法官，不是非常多法界的人不是说出来讲，我让我讲完，我让我讲完。现在有非常多人都出来评论了，你不要讲说这8个他们可能意见不同嘛。马英九任命的前大法官黄虹霞不就出来讲了，说这个宪法法庭判这个限速法违宪是台湾全民的福气。马英九任命的大法官。好，第二个，前高分院的院长黄瑞华，他认为这3个大法官不进去开会，应该送自律委员会，还要追究他们的责任。但是他法界都有各方的看法，法界都有各方的看法。你可以觉得这3个大法官很烂，但是他可以就说他们回避吗？我现在的问题是说，你现在大法官就说，因为我是大法官，黄瑞华法官讲，如果3位大法官，这是前法官了哈，
3位大法官不参与评议，没尽到程序中你要讲关你这个可以举一堆例子啦。好，今天最大的问题，今天的最大的问题是说，当你大法官都分裂，大法官彼此说彼此违宪的时候，这你宪法就完蛋了嘛。你大法官不能够摆一个姿态说，因为我是大法官，所以就我说了算，其他人都不算。这样子状况是出问题的。最后1分钟来，大法官是合议制嘛，现剩8个嘛。那如果你这3个觉得有意见，你就与会，把你的意见充分表述，会纳入记录。是，那日后在这个法律的历史上，对你留下个不同意见书。对你表示你有否定，那你不参加不是跟那个白八席一样吗？遇到有争议的就不参加，遇到问题就不参加，不好啦。我觉得，既然你是大法官，领这个薪水，你8个人，即使你3个举不过人家，参加。讲清楚，说明白，在历史上留下你的意见，至少也是个自白嘛。OK， 对国内来讲的话，那刚刚所提到的这些事情，都攸关着中华民国未来到底会是怎么样的往下走下去。那最后，包括政党之间的折冲，包括在法界之间到底会是怎么样，这是全民大会关注的一个焦点。当然，那一开始大家所讨论到的，那张文所犯下的这样一些罪行，但是对国人来讲的话，那这事情尤其接下来会有很多重大的一些的节日。那当然，包括政府也不敢再提高见顶率啦，甚或所有的强力部署，大家都在做这些，但民众随时还是要小心谨慎为要。非常谢谢所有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的收看，谢谢我们这边，我们明天见，拜拜。